数码相机专用防盗报警器，精工制作，性能卓越，全方位保护，万无一失。下面您在屏幕上可以看到数码相机、报警器、专用螺钉、钥匙、小扳手以及外部电源适配器。首先，将外部电源适配器阿杰插头插入报警器底部阿杰插座内，将线埋在底部，撕开底部 3M 胶，将报警器固定于展台上，同时使外部电源适配器插入电源插座内，使其处于外部供电状态。利用小扳手使螺钉穿过数码相机专用传感器，与数码相机完美的贴合在一起。利用钥匙打开报警控制器，听到第一声长鸣之后，报警器处于布防状态。此刻，您的数码相机已经处于全方位保护状态。当数码相机被强行与传感器分离时，报警器立刻报警。利用钥匙关闭报警器，使数码相机归位。再次打开报警器，使其处于布防状态。当传感器电线被剪断时，报警器立刻报警。当阿杰插头被强行拔开时，报警器立刻报警。利用钥匙关闭报警器，将插头归位，重新布防。当报警器底盖被打开，防拆开关启动，报警器立刻报警。当报警器与桌台被强行分离时，报警器立刻报警。真正意义上从全方位保护您的数码相机，使其处于安全展示状态。